真当年就是没有给安陵容炖上这碗川贝枇杷汤，才玩上的冰溪就是这几样材料。那些把提法剥得像狗啃一样的，学起来了啊！你就拿一个铁汤勺划了枇杷的表皮，变成左边这种深颜色，你就可以非常丝滑的剥皮了。我就说嘛，关注这个博主一定能学到点什么东西。然后去核取蒂就可以了。今天教大家炖甜咸2个口味，一盅放2颗枇杷，适量的冰糖，还有川贝。咸的我们就放3块瘦肉，枇杷和川贝都一样，加上1碗的水，放进炖盅炖1个半小时。最近换季，身边那些感冒的、咳嗽的、喉咙不舒服的，都来试试这个川贝枇杷汤，太清甜了，喝完真的好舒服啊！